立委陈廷辉议员蔡秀辉就例进林怡婷等人甲民众斗阵跳健康操，这是由台南市南区文安里所举办的母亲节进行活动。因为这是一个很健康的活动，顺便庆祝母亲节啊！母亲节大家拢食大鱼大肉，我想会当带咱的全家福里面的全家福出来行路，就是行咱文南里呢，咱即摆有新的迄个绿洲公园，占地2公斤半。伫咱的健康路遐，爱当安尼伫文南里安尼行一段呢，大概差不多4-5公里。伫遮呢，我也庆祝天下上的母亲节快乐！东港报名人数大约500人，上济会是94岁，拢斗阵对出来行路。台南市长黄伟綽也特别到场，甲民众做互动。对下大家好，希望大家走出健康，走出快乐，好不好？来，文南里，咱的小拳拳，好，陈清泉里长。本届将会活动，多谢大家，谢谢。里长也特别大心准备凉面、水果等小食的餐点，互里面炸转去。其实文安里伫母亲节甲中秋节拢有这款的进行活动，每一档办落来也成为一个无同款的庆祝活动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